位观众大家好，根据早上5点的资料，中度台风杨柳的中心位置在本市的东南东方约285公里的海面上，预计未来将以每小时30公里的速度朝西北转西北西方向前进，中心风速14级风，最大阵风16级，7级风暴风半径180公里，10级风暴风半径60公里。过去3小时它的强度略有增强，暴风半径也变大了，暴风圈已经开始接触东部陆地。从目前的卫星云图来看，杨柳台风的外围云系已经开始影响台湾地区，北面高压仍然存在，台风持续沿着高压的南面朝偏西北西的方向前进。搭配雷达回波图来看，目前迎风面的东半部和北部地区雨势已经开始增大，我们南部局部地区也有一些降雨回波出现，天气将会逐渐转为阵雨的天气。不过风雨要真正大起来，会是在台风中心过了中央山脉以西的时候，少了山脉的屏障，将会直接受到暴风圈的侵袭。目前各模式对杨柳台风的预测路径，预期中午过后会在台东一带登陆，不过登陆地点有稍微往南修正，登陆后经过南台湾陆地，大概在傍晚左右会从我们台南沿海出海，并持续朝西北西方远离。预计在下午当暴风中心来到中央山脉以西时，我们台南市的风雨会开始明显变大，并持续到晚上暴风半径逐渐脱离才会慢慢变小。由于从这路径来看，台风中心会非常接近甚至通过我们台南市，所以风雨将会特别的剧烈，需要严加防范，注意较强的雨势与强阵风。在累积雨量的预估，预计在今天台风侵袭时雨量会达到最大，我们台南市各地区预计都有可能出现豪雨等级以上的累积雨量，平地最大雨量预测有达220至280毫米，山区则可能达到380毫米。而明天8月14日因为台风已经远离了，雨量就会明显小下来，各区的预测累积雨量如画面上所示。在海象预报上，未来3天在将军沿海的潮位属于中潮，而安平沿海的潮位为小潮，每天的潮汐表及潮高请参考画面上的资料。总结一下，中度台风杨柳早上5点时位于我们台南东南东方约285公里，朝西北西前进，过去3小时强度与暴风圈都略有增加。今天下午台风中心越过中央山脉后，我们台南市的风雨将会明显增大，由预测路径来看，暴风中心有可能通过我们台南地区，届时风雨将会非常剧烈，沿海一带将有8到12级强阵风，各区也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雨量出现，请民众要多加小心，做好各项防台措施，非必要不要出门。台风的暴风半径预计晚上就会逐渐脱离台湾，明天台风将会快速远离，且不会带来西南气流，风雨就会明显缓和下来。以上就是这节气象，我们会持续帮大家关注台风的动态，谢谢大家的收看。